弟兄姊妹平安，今日同大家分享的题目是树难从命，一个问号。我们可能都有很深的体会，就是宽恕或者饶恕对我们来讲真的不容易的一件事情。很多时候可能宽恕饶恕一两次比较容易，但是如果对方三番四次这样得罪你或者是冒犯你，可能就很难再去饶恕对方了。讲起饶恕，我想起最近有一个的漫画家，是日本的，都挺出名，叫做鸟山明。他上个月刚刚过了身，不过他的作品我相信都有不少弟兄姊妹可能会读过或者看过。龙珠有没有看过？可以举下手。都有一些，但是不算太多。这里刚才早堂的时候比较多弟兄姊妹看过。龙珠入面有一个主角叫孙悟空，当然他入面有这个主角的名字是借用了我们中国的四大名著入面《西游记》的一些人名，孙悟空是其中一个是主角来的。很多人很欣赏孙悟空他那种打不死和是越强越强的精神。但是对我来讲，龙珠最感动我的不是悟空的打不死和越强越强的精神，而是他的人格的魅力。因为每一个跟他交手的对手基本上最后呢，很多都是跟他能够化敌为友的，甚至很多呢是最后呢成为他的战友，跟他去并肩作战去保护地球。在今天我们讲饶恕的时候，我们看看主耶稣在马太福音里面怎样去教导我们什么是真正的饶恕，怎样才能够去真正饶恕一个人。我们今天一起来看马太福音十八章二十一至三十五节。我们先来看第二十一节和第二十二节的经文先，我们一起来到去诵读。那时彼得进前来对耶稣说，主啊，我弟兄得罪我，我当饶恕他几次呢？到七次可以吗？耶稣说，我对你说，不是七次，乃是到七十个七次。在经文里面讲到饶恕这个字，在原文呢，饶恕是 aphiso， 它是有放过、离开、原谅的意思的。咁对犹太人来讲，他们这个习惯通常就是饶恕三次就到一个极限的了。如果超过三次就不会再饶恕了。咁我们中国人都类似，我们都讲事不过三，是不是？如果他三番四次，超过三次这样去得罪你、冒犯你，可能我们就不会再饶恕对方。所以在这里呢，彼得 去问耶稣是不是饶恕七次就够呢？对彼得来讲，可能他觉得是的，因为犹太人的传统三次就够了，现在七次多过三次了，应该可以得到耶稣的肯定的。他当时应该是等着，等着耶稣去肯定他。但是很意外，耶稣的回答令他很震惊。耶稣说不是七次，是七十个七次。如果单单从字面来解，七十个七次即是几次？四百九十次，是不是？如果只是四百九十次，这个的饶恕的标准呢，在世俗来讲都是一个很高的标准来的，跟世俗的标准可能是天壤之别。我们知道我们中国很多的传统文化，有些人都会讲道德啊，讲伦理啊，特别孔子都讲很多的，讲这方面，是不是？讲仁义道德，讲宽恕。有一次呢，他的学生叫做子贡，就走来问孔子，他说有一言而可以终身行之者乎？孔子就答了，他说其恕乎？意思就是说，有没有一个字我可以呢一生都来到奉行的呢？孔子说有，那个字就是恕字。其实他讲得很对的，真是的。不过很可惜，孔子他自己呢就没有做到宽恕这一点。他有一次呢，为了表示对一个他非常不喜欢的人的不喜欢他，他就做了一些很无理的事情。他就当那个人来到去寻访他的时候，他特地吩咐个仆人跟那个人说，说我不在家啊。那个仆人就去转达，那个来者就准备要走了。但是孔子特地在他走之前在家弹琴给他听到，不止弹琴还唱歌令对方听到。意思就是说，我明明在家，不过我不喜欢你，所以我不会接待你的。意思就是令对方感到难堪。
佢唔單止做咗一個咁唔禮貌嘅事情啦，佢有時仲會喐手打人嘅。咁我哋都話君子動口不動手啊。孔子有時咧佢都會動手嘅。有一次咧，佢攞住一支棍啊，打咗一個佢非常之唔中意嘅人嘅頸，而且咧仲鬧佢係賊。我哋睇到其實佢知道恕係好重要，佢都想做到，但係佢其實佢自己都做唔到。另外咧，有啲世俗嘅標準咧，我哋都好熟悉嘅。但是呢跟我们圣经所教导的标准呢是天差地别的。可能上面那句大家比较熟悉，人不犯我，我不犯人，人若犯我，我必犯人。但是下面那句就未必很多人熟悉的，不过不要紧，如果你想知道，你上网查你就知道哪个，那个人一定认识的。他说对待同志要像春天般的温暖，对待敌人要像严冬一样残酷无情。这个就是世人的标准，但是在圣经里面教导我们要爱你的仇敌，要宽恕他们，这个是不同的标准来的。当然在经文里面讲饶恕70个7次，不是字面上讲，不是字面上所讲的490次，而是彻底的无数次的饶恕。在创世纪4章24节有一个人物叫做拉麦，拉麦这个人他就宣称，他说如果殺該人呢，就會遭報7倍；如果殺拉麥呢，就會遭報77倍。在這裡呢，耶穌教導要饒恕70个7次，形成了一個很鮮明的對比。前者是什麼呢？是一個無盡的報復，後者呢，是一個無盡的饒恕，是徹底的饒恕。所以我們看到饶恕其实是神一个的命令来的，神要求我们呢是要放低我们内心的愤恨，让我们呢能够与人呢去到和好，为对方的好处作着想，能够去呢为对方去到祈祷的。在新约有两处的经文呢都提到相似的内容，我们一起读一读以弗所书4章30至32节，一起苦毒、怒恨、愤怒、仰闹、毁谤并一切的恶毒，都当从你们中间除掉，并要以恩慈相待，全怜悯的心彼此饶恕，正如神在基督里饶恕了你们一样。马太福音6章14到15节，你们饶恕人的过犯，你们的天父也必饶恕你们的过犯；你们不饶恕人的过犯，你们的天父也必不饶恕你们的过犯。在这里我们看到饶恕和人和好呢是神的命令来的，既然是命令就一定要是执行的，不是你喜欢就做，不喜欢就不做的。这个都是符合神自己的本性的，因为他就是一位饶恕的神。在诗篇30篇第5节那里讲到神的属性，经文这样讲，他说神的怒气不过是转眼之间，他的恩典乃是一生之久。这个是神他自己启示他的属性。但是当人堕落之后，人和神刚刚就相反的，人的饶恕是转眼之间，但是人的记恨却是一生之久。我不知道你有没有这样的体会，有些时候可能因为一件很细微的事情，你就记恨很长的时间。刚才有一班的小孩子在这里献诗，其实我很羡慕小孩子的世界。小孩子他们很单纯的，有时可能他们会互相打交，打来打去，但是呢很快转过头，他们就会握手言和，他们就会和好如初的了。但是成年人的世界呢就会比较复杂一点了，很多时候可能只是因为一句的说话，一句话不是那么听的，就会老死不相往来。有没有试过退出群组啦，又或者呢硬friend对方，又或者封锁屏蔽对方，又或者反过来你被人家封锁屏蔽，可能过了头半个月你才知道。我们看到朋友、亲戚、家人、弟兄姊妹之间的关系，可能就是因为一句的说话，关系顿时就破裂。在过去十几年的服侍里面，我都有阵时会反思一下自己的生命有啲咩嘅成長。有時我覺得我自己咧，好似升咗咧，好似個境界高咗啊！因為咧，
弟兄姊妹，有時呢難免啦，咁多年會有啲唔禮貌啦，或者係一啲冒犯嘅説話啦，唔太好聽嘅説話啦，或者同工之間有唔同嘅意見啦，有啲嘅摩擦啦，咁都會有唔開心嘅時候嘅。咁我就反思我自己，哇！我依家係咪升呢咗咧？我已經係境界高咗啦，所以我冇嘢嘅，呢啲都傷我唔到嘅嚇，呢啲嘢我冇事嘅。弟兄姊妹講，我唔記得嘅，冇嘢嘅。其實我以為我自己是這樣就饒恕了對方，其實不是，其實這個不是真正的饒恕，我只不過是將那種的不開心，那種的傷害只不過是放在一邊，將它塵封了，就是覺得自己好像境界高了，傷我不到，這個傷我不到，其實這個不是真正的饒恕。那怎樣才是有真正的饒恕呢？接下來呢，耶穌呢就講了一個的比喻，他透過這個比喻呢就告訴我們，其實饒恕呢是根源於神的，如果離開了神呢，我們沒有辦法呢能夠有真正的饒恕的。在18:23開始說，天國好像一個王要跟他仆人算帳，這裡說到這個仆人呢就欠主人一筆很大的巨款，是1,000,000 銀子，這個仆人呢就沒有錢去還，主人就吩咐他呢要將他的家人全部賣了去還債的，但是這個仆人就求情了，他就說，可不可以寬容我，給點時間我將來可以還清的。聽到這個仆人的求情，主人就動了慈心，就將他釋放了，而且呢免了他的債。在這裡我們看到這筆的巨款來的，是1,000,000 銀子，如果看原文呢是說10,000 塔連德。塔連德是什麼呢？塔連德是一個重量的單位來的，那我上網search一下呢就知道呢，塔連德是大概20-40千克，那我拿了中間的數，拿了30，那當它一塔連德是30千克，這樣計一萬塔連德就是30萬千克，即是30萬公斤。那如果是一萬塔連德呢，咁原文係冇講係金定係銀，如果我哋按照金嚟到去計嘅話，按照而家嘅國際金價嚟到計算咧，大概有360億嘅。360億係咩概念啊？我計咗一下咧，就係你如果每一日能夠賺100萬，你需要不吃不喝連續100年先至能夠賺到360億。意思即係話，這個巨債呢是完全是你一世都還不到的。當然可能我們在座當中有些超級富豪，我這些就例外，對於普通人來說 是沒辦法去還的。這個也提醒我們，其實我們對神的虧欠也是一樣，我們是這一世都沒辦法去還的。我們留意那個經文，這個仆人呢其實沒有說不還，他只不過求個主人做什麼，遲些還而已，是吧？但是主人怎樣，是不是說好了你遲些還吧？不是，他說是免了他的債，就是你不用還了，這個是超出了他的所求的。這個主人真的動了慈心，是超出了他的所求。但是這個的惡仆人呢，他怎樣做呢？他雖然得到了主人的饒恕，免了他的債，但是他自己呢在出來的時候遇到他的一個同伴，差他12銀，他就經文說是咒著他，這個廣東話應該讀咒的，但是現在我們口語化多數都說抽，不過不要緊，你讀什麼都不要緊，嚇住他的喉嚨，即是我們可以想像那個的情景，是這個惡仆人是面目狰狞的，是一個的窮兇極惡的樣子，捉住他的同伴不放，要他還債，最後呢他也不理那個同伴那個的請求，跟著就將他收在監裡面，要等他還清所有的債。這個就是惡仆人他所做的事情。弟兄姊妹，當我們看到這個的場景的時候，可能你都會去指責，或者你想去罵那個的惡仆人，但是我們有沒有想過，其實很多的時候呢，我們是跟那個的惡仆人呢其實是一樣的，我們都是沒有憐憫我們的同伴，雖然我們蒙了神的憐憫，但我們沒有去憐憫，沒有去寬恕其他人。所以
我们经常都听到这句的说话的，就是其他人怎样对我都可以，不过他是我的爸爸或者是妈妈，任何一个人你可以自己代入去，任何一个与你很亲近的人你都可以代入去，他怎样可以这样对我呢？我不知道你有没有听过，或者你自己有没有讲过，我们很多时候呢，可能那些跟我们没什么关系的人呢，我们很容易呢就算了，没事了，我不记得了，饶恕了他。但是那些跟我们关系很亲近的人呢，我们就很难去到饶恕，关系越是亲近就越难，特别是自己家人，很多时候可能就是因为一句说话，那就关系破裂。我认识一个姊妹，她一直都不能够原谅她的妈妈，因为她觉得她妈妈偏心，直到她自己结了婚之后，自己都做了妈妈了，有了两个小孩子，她开始主动去找她的妈妈，跟她的妈妈来到和好。弟兄姊妹，其实有些时候我们以为不饶恕对方只是失去了对方，其实不是的，我们更加会失去我们自己。为什么这个的恶仆人他不能够好像主人饶恕他这样去饶恕他的同伴呢？为什么我们不能够去饶恕我们的家人，我们的弟兄姊妹呢？因为我们人根本没有那个饶恕的能力。真正的饶恕呢，是第三者，是上帝在场，上帝的临在，我们才能够去饶恕。所以我们的饶恕不是两者之间的关系，而是一个三角的关系来的，是在耶稣基督里面的饶恕。因为我们先蒙了神的怜悯和饶恕，我们先懂得怎样去怜悯和饶恕其他人，我们先有力量去饶恕。如果没有了神，就没有了真正的饶恕。所以饶恕是根源于神的。在2015年的时候，在美国查尔斯顿市发生了一宗的枪击案。当时在一间黑人的教堂里面，有一班的弟兄姊妹在这里聚会祈祷，因为是周三的祈祷会。祈祷的时候，就有一个21岁的白人的青年就入了来，其他人就招呼他坐下。但是当祈祷会完了之后，这个白人的青年因为种族歧视的原因，他就站起身就开枪射杀在场的黑人，当场就有九个人就死亡。这件事在当时造成很大的震动，这个枪击案的犯罪者很快就被人捉到，捉到之后法庭很快就安排上庭要审判。在第一次的听证会上面，有些的死者的家属他们就来到了，他们讲了一些说话，我读给大家听。其中有一位是失去70岁母亲的女子，她叫兰斯，她这样讲，她说你夺走了我的宝贵的人，我将永远无法再对她说话，但我饶恕你，怜悯你的灵魂，你伤害了我，也都伤害了许许多多的人，但是上帝赦免你，因此我都赦免你。另外一个是一个74岁受害人的孙女，她叫阿兰娜，她这样说，她说虽然我爷爷和其他受害者是死在你的仇恨的手里面，但是每个人都在这里为你祈祷，这就证明了他们确实是活在爱里面，而且他们的亲人都活在爱里面，因此仇恨战胜不了爱。当然不是对每一个人来说都这么容易呢去放低，或者咁容易咧去饶恕。有啲人仍然系非常之愤怒。其中一个咧系49岁嘅死者，佢嘅亲属，佢咁样讲，佢话对我而言，我仲未换过气来，仲非常愤怒。但我哋系以爱建立起嚟嘅家庭，我哋冇恨嘅余地，所以咧我哋只能够选择饶恕。弟兄姊妹，选择饶恕不等于就是说不追求公义，不追求那个的正义，不是这样的。我想对那些家属来讲，他们选择饶恕其实正正就是追求公义。 Tim Keller 牧师在一次访谈里面，他接受访问，他这样讲，
他说与其讲饶恕或者追求正义，我只能够选择其一，不如说你需要饶恕以追求正义，因为如果不饶恕，你就会追求报复。跟住 Keller 牧师继续讲，他说你的动机呢就会倾向于愤怒，而愤怒呢是会耗尽你的，是会扭曲你的，只有爱呢才能够去充实你。陶陶这个人物呢我们可能都会熟悉的，因为他是南非的精神领袖，亦都是诺贝尔和平奖的获得者。他写那本书很出名，叫做《没有宽恕就没有未来》。在这本书里面他说，真正的公义不是惩罚，而是恢复。所以他后来呢他影响曼德拉很大。他在一封写给曼德拉的信里面他这样说，他说冤冤相报的恶性循环必须打破，要做到这一点呢，唯一的途径呢就是越过报复性的公正，直达复和性公正和宽恕。后来曼德拉他真的做到了，在1994年的时候他要当选成为南非的总统。在总统那个就职礼的时候，他邀请了三位在监狱里面曾经看守过他的狱卒，就是那个狱警。这三个作为 VIP 被邀请到总统的就职典礼，他们都不知道曼德拉为什么要这样做，是不是到时要给他们难堪，或者之后就会捉他们坐监。但他们都硬着头皮要去。最后在就职典礼的时候，曼德拉就起身就致辞了，他就逐一去向世界各国的政要就说，能够接待这么多尊贵的客人我深感荣幸的，但是更加令我高兴的是，当年陪伴我在罗本岛度过艰难岁月的三位狱警都来到了现场，接着他就介绍他们，邀请他们出来。接着他就说，我年轻的时候我的性情很急躁的，脾气都不好，多得他们三位在狱中能够帮助我，让我能够学习了怎样去控制我的情绪。之后当那个曼德拉致辞完了之后，在场的人全部都起身向曼德拉去致敬。完了之后，曼德拉就走到去其中一个狱警的身边，就跟他说，这个狱警叫做格里高，他说在走出囚室经过通往自由的监狱大门那一刻，我已经清楚如果自己不能够将悲伤和怨恨留在身后，这样我其实仍然在狱中。弟兄姊妹，曼德拉的饶恕不是只是让他自己得到释放，在这个饶恕里面，他自己很明白，他的狱警都很明白，告别仇恨的最佳方式是饶恕。但是这个饶恕不是只是为了你自己的益处，为了你自己能够将事情摆低，为了你自己能够释放，不是这样。我觉得 Tim Keller 牧师讲得很好，在那次的访谈里面，他亦都提到，他说如果饶恕的主要的目的是我怎样才能够重拾欢笑，你就没有达到实际上应该做到的所有的饶恕。我认为饶恕不仅是让你内心平静，亦都是要令到你成为世上和解的媒介。饶恕是指向和解的，不是只是为了你个人的益处，好像一般的世俗心理学教导你的，令到你自己好一点，摆低，平静一点，安稳一点，这个都是为了你个人的好处。但是真正的饶恕是让你成为世上和解的媒介，这个是指向神的，是指向神的荣耀的，是要让众人得益处的，不是让你自己得益处的。这个正正就是耶稣基督的福音。耶稣基督道成肉身来到世上，他成为了世上和解的媒介，成为了你我和上帝之间和解的媒介，他成为了中保。这个就是真正的福音。基督教所讲的饶恕是耶稣基督里面那个的饶恕，不是世俗心理学所讲的你摆低啦，你放低啦，
你冇嘢啦，唔系嗰一种。喺一部嘅电影叫做《悲惨世界》，香港译为《孤星泪》，我相信都唔少弟兄姊妹会睇过，系法国大文豪雨果嘅经典作品嚟嘅。后嚟即系搬上大银幕啦，我都睇过两次啊。这个故事其实很动人的，非常有意义，同时也很深刻地将律法和恩典、定罪和饶恕，以及公义和怜悯做出了对比。这个故事是讲有一个人，他叫做尚万强，他就因为偷了一块面包而坐监19年。他被释放之后，他就成为了一个内心充满苦毒、刚硬和消极的人。有一次呢，他去到教堂里面，他偷了教堂里面一些很宝贵的东西，很快呢就被警察捉了。警察就将他带回去教堂，找到个主教，但是个主教呢就很慈悲地跟个警察说，这些东西不是他偷的，是我送给他的。自此之后呢，尚万强呢他就改过自新，换了新的名字，之后他的经历呢都很奇特的，后来他还做了市长。但是呢，始终有一个人不放过他，就是我们看到右边那个沙威，或者是叫做贾维尔这个警官，一直都要捉他。为什么要捉他呢？就因为他觉得尚万强是违反了一个假释的条例，所以他无论走到天涯海角他都要去追捕他。当然很多次呢，尚万强都避过他的追捕。最后因为法国大革命，这个的警官呢就被革命的学生捉了，尚万强呢就冒着生命的危险呢就去到救他。之后对个警官来说， 他接受不到，因为他没有想到这个成日被他追杀的人呢最后救了他，所以他过不到自己的关，他最后呢是跳河自杀。我们在这里看到这个主角尚万强，他是得到那个主教的怜悯宽恕之后，他的生命有改变，他亦都能够活出一个怜悯和饶恕的生命。我们同样亦都是这样，如果神没有改变我们，神没有饶恕我们，我们体会不到神那个的饶恕的话，我们是不能够真正去饶恕我们身边的人。所以饶恕是根源于神。那如果不饶恕有什么后果呢？在经文最后两节34到35节，经文说主人大怒，之后就将这个人就交给掌刑，即是捉他坐监，跟着就要等他还清所欠的债。之后耶稣做一个总结，他说你们各人若不从心里饶恕你的弟兄，我天父亦都要这样待你们了。耶稣继续提醒我们，如果我们没有在心里真正饶恕我们的弟兄，我们将来都要受上帝很严厉的惩罚的。那我们是否应该立刻要去饶恕呢？是的。不过我要提醒弟兄姊妹，饶恕呢很多时候呢不是真的饶恕来的，可能是假饶恕来的，我们都要警惕的。我自己总结了一下，有三种比较常见的假的饶恕，可能有更多你自己可以去想一下， 我不能够逐一列出来。第一种呢就是人本式的饶恕。怎样是人本式的饶恕呢？就好像刚才 Tim Keller 牧师所说的，是为了你自己的好处，为了你自己得释放，而不是为了上帝的荣耀，不是为了他人的好处的，这个是人本式的饶恕来的。第二种呢是控告式的饶恕。控告式的饶恕呢，通常我们在教会呢就常常都会听到的，譬如说在祈祷的时候，在成长班小组祈祷，咁你就會話：神啊，求你赦免某某弟兄，因為佢咧借咗我錢唔還啊！表面上好似係求神去饒恕佢，求神幫助你饒恕佢，但實際上咧，你係公開去控告，係指出對方嘅罪狀，將佢罪狀公諸於世。呢、这個唔係真正嘅饒恕嚟嘅。第三種咧係條件式嘅饒恕。點係條件式呢？哇！你賠我100几十万啦，你擺翻幾圍啊？你扣三个响头啊，你怎样怎样啊，那我就会饶恕你了。这些是条件式的饶恕来的，这些都不是真正的指向神的
荣耀的饶恕。那怎样才能够有真正的饶恕呢？其实在圣经里面有很多很好的例子的，在旧约里面我们比较熟悉的人物约瑟，他都很值得我们去效法。我很欣赏约瑟，因为他虽然被他的兄弟卖了去埃及，但他最后能够主动跟他的兄弟去到和好。他说一句说话，他说我岂能代替神呢？我想他说这句说话是因为神已经很清楚给他知道，面对过去这么多年的恩怨情仇，如果他不饶恕他的弟兄，他不单止会失去他的弟兄，而且他会失去他自己。为什么这样说呢？因为他将他自己的儿子的名字改为马拿西。马拿西的意思呢是忘记嘛。那你觉得他如果没有真正的饶恕，他可不可以忘记呢？当他每一次叫他的儿子的名字马拿西的时候，每一次其实都会记起他的兄弟怎样去卖他，是不是？是每一次叫他的名字都会记得。如果他没有真正的饶恕，他不能够忘记。但愿我们都能够学习约瑟这样说，我岂能代替神呢？相逢一笑泯恩仇，其实是几美的一件事情。第二个的人物在新约里面，我们都很熟悉的保罗。保罗是一个非常之能够深刻体会到耶稣的饶恕的人。他在腓利门书里面，他写信给腓利门，他跟腓利门说要饶恕他的奴仆阿尼西谋，就好像保罗饶恕了腓利门一样。在这里其实他真的很深刻感受到耶稣基督的饶恕，他能够活出来，所以他能够写信给腓利门，叫他同样这样活出这个饶恕的生命。第一，我们看到耶稣基督是为了保罗付清了所有的罪债，所以保罗就愿意为阿尼西谋偿还债务。第二，保罗归附于神，但是腓利门又归附于保罗。第三，神因为耶稣基督接纳了保罗，保罗亦都劝腓利门因为他的缘故接纳阿尼西谋。这个很美丽的故事通过一卷很短的书卷能够表现出来。透过这个书卷，我们看到保罗饶恕的生命。最后当然是我们的主耶稣基督，经文我们都很熟，都不需要读。耶稣基督的饶恕，大家不要忘记，我们今天所读的经文是谁提出饶恕的问题？是彼得。他走过来问耶稣是否饶恕七次就够。但是耶稣教导他的时候不只是斋讲，他是真的有做出来的，他是饶恕彼得的。无论彼得怎样去犯错，怎样去背叛，耶稣基督最后都是挽回他，饶恕了他。还有他饶恕了那些在十字架上面钉死他的人，还有饶恕了你和我，以至今天我们能够坐在这里。或者可能你会觉得有些时候人与人之间真的不是那么容易的，你会觉得那个人真的不值得你去饶恕，真的不值得你去原谅。是的，他真的不值得，就好像你和我不值得上帝的饶恕一样。但是上帝都饶恕了我们，所以你并不是因为他们值得原谅所以去原谅，而是因为我们先蒙了神的饶恕，神的原谅，我们体会到神的爱，我们能够去效法耶稣基督去饶恕。不是因为他配得，因为我们没有一个人可以配得神的原谅。亲爱的弟兄姊妹，讲这篇道的时候，不是说我自己已经做得很好，我想可能我自己做得比在座各位都差的，都做得不好的。但是对我来讲，我自己都学习着饶恕的功课，我都相信这个是一世的功课来的，是学不完的。不过呢，我自己决定要迈出第一步，主动跟那些得罪我的人去到和好。你呢？
让我们一起同心祈祷。主耶稣，多谢你的恩典，因为你是满有怜悯、满有恩典的神，你赦免我们的罪，以致我们今天能够在这里来到敬拜你。主，求你继续去陶造我们的生命。我们看到这个世界有很多的战争，很多的伤痛，因为人里面有很多的仇恨，不能够去宽恕。求主帮助我们，我们能够成为你爱的使者，能够成为与人和好的人，能够成为这个世上和好的媒介，求你去使用我们，差遣我们去到众人当中，让我们在众人当中活出耶稣基督的样式，能够见证你自己的荣美。我们这样同心祈祷，奉主耶稣基督得圣名字祈求，阿们。